男士台钢战力全发挥，韩国胜利军金成谦头锤破门，新生代小将林伟杰连两轮进球建功，团队积分领先群雄。新北航员 FC 即使开赛第四分钟被明川大学率先破门，下野纯、黄佑威与队友的大力配合，共同争取团队胜利。本周五大好球绝对不能错过。开进来，这个球进了 ，Goal！ 下半场的第一波进攻换来的角球，黄伟杰在门前用他的身高优势，立刻的摆进了 AC 台北在主场的第一颗进球。十号的黄伟杰。中来进行，我看到这个球，直接进去一个高球，头锤啊！球进了，比赛的开始，谢明佑，哇吼！谢鹏龙，他的一个高度啊，的确是起了非常重要的一个作用，而且是顶得非常的精彩呀、有球掉到禁区内，头锤球进了 ，Goal！ 我结果是金成谦，又是一次在死球攻击当中的破门。哇，这个赛季台钢所补进的生力军，吴彦树，这个球甚至于快到跟助理裁判是位置有点重叠。啊，这个顶额有点危险，什么球进了？这个球对于明传来讲是相当的可惜啊！刚刚这个传中球啊，孟凡宇跟自己的队友啊，其实自己队友在那个位置上没有把球给清出去啊。林伟杰的射门球进了 ，Goal！虽然在台钢啊这样子的一个球队，这位年轻的小将啊要上场的机会时间不会太多，但是真的是机会永远留给做好准备的人林伟杰。